短一天受不了了，就点了4个奶茶，缠着店内买了20个小笼包，40块钱的麻辣烫，1个炒细面，1个干拌面，1个土豆片夹馍，20块钱的馍拌菜。今天真的是受不了了，店内说这是最后一次了，以后不会再这样惯着我了。最近上厕所老是堵，店内天天痛，真让人不好意思。可是我好久都没吃过披萨了，怎么办啊？奶盖也好久没火过了，剪指甲已经够不着了。再这样下去，以后上厕所可能都得店内帮忙了。我真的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感觉面相都变了。我买了2个哑铃，我想好了，以后每天都要坚持运动。店内实在太苛刻了，一直把我看得紧紧的，我一动嘴他就拉个驴脸。土豆片夹馍好好吃啊，我让他给我加3个，但是他只给我加了1个。他出去买东西的时候，我才点的奶茶，回来一直唠叨我今天都没有点便宜的，就怕喝多了不太好，还要唠叨。这顿饭吃的不太尽兴，只有25个小笼包子，他还和我抢着吃，然后还要给我上课，给我普及了好多关于肥胖的问题。他拿着手机搜的，然后普通话还不标准，听得我太难受了。明天他打算给我做减脂餐了，可是他做饭真的很难吃，我应该怎么拒绝啊？要是能一直吃不长肉就好了，长肉的速度太恐怖了。今天吃的比较晚，就不运动了吧，从明天开始再认真吧，拜拜了。